股市财富轻松流进你的口袋。金融曼哈顿让惠慈分析师带你掌握投资脉动。欢迎收听金融曼哈顿。本节目由 News 酒吧与大华国际证券投资顾问共同制播。大华国际投顾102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05号。欢迎收听金融曼哈顿。那我们今天邀请到的一样是我们的台股巨星阮惠慈老师。大家好。哇，老师，我们这两天真的都非常的亢奋啊。哦，我这两天真的是太嗨了齁。因为我这两天实在是飙到翻过去了。真的。大盘飙就算了，我们股票更飙。啊，老师讲到大盘飙，有些人他的个股就没有飙。哇，那真的心情就哇。就是很扼腕齁。其实你看一样资金放在不同地方就有不同的效果。没错。而且是截然不同的效果。好，所以的话，当然这个，所以有时候哦，现在回头想想，是不是？你看，明明就多头市场，哦，但是呢，有些人就是不见得可以每个人都赚钱。对，哦，因为他这个是，其实多头他也没有每天涨啦，哦，所以他有时候中间在休息的时候，那个你的判断就很重要，对不对？那这个判断其实这真的要经验啊。对，真的是你如果说。几年经验是绝对不够看啊，十几年经验也一定不见得可以啊。那我们就是老师讲这个东西，见太久就把年龄讲出来，没错。但是我必须要说啊，老师这两天的绩效真的是应该是全中华民国所有分析师最有资格讲这个话的人。对啊，而且我们还在低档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是要喷出的前一两天，那两天才在低档震荡的时候。讲得很清楚齁，一直买欸，对，而且跟大家讲的，跟你讲这就低点，公开操作，而且老师是真的有买，不是那种啊，我就喊个40-50档，然后有中就啊，恭喜恭喜，没有，不是，是對老师是真的都碎了啊，对啊，而且有些话就是大家可能解盘或什么，我们都真的是手把手带大家在赚钱嘞，对不对？而且真的是你看那个时候前两天的时候，今天是礼拜四嘛，对不对？对，然后来回顾到这个礼拜一的时候，那一天。哎，那天指数还跌20几点，那一天的时候就跟大家讲说，这就是要喷出，就跟前面一模一样，可是这次会比前面强，对不对？嗯。然后还讲说为什么不一样，我讲好清楚。对啊，结果你看有很多好朋友，其实最近有一些朋友，像昨天有一个小女生打电话来，哈，她其实她没有跟上，讲实在话她没跟上。不能笑，不能笑，不能笑。不是为什么笑？因为她还有才是有一件好事，好，这件好事就是说她打来说，还好她没有把她手上之前的股票卖掉。哦，她手。上之前有些不错的，真的不错的，然后他还听到广播就觉得，对，说的也是哦，你多头有时候拉回，那个因素都是短期因素啊，对不对？像那个美债上限就假议题啊。哦，老师讲到这个美债啊，你知道吗？好多人那时候想说啊，美国政府要倒了啊，要不好了啊，要放空了啊。哇，他们现在应该都已经上火星了，上火星啊，对啊，而且这个，他不第一次。对啊，那不第一次，好几次，那这绝对假议题啊！老师，我有算，矽谷银行一次，英国养老金，瑞士信贷，第一太平洋，第一共和，对，第一地平线，没完没了。对啊，你看今年的话，其实它前面就是用利空在洗你，但是你要记得，那都是短期因素。哦，就像是美国什么债务协商，那个也是短期因素，它一定会过。对，因为以前也发生过好几次，最后也都是一定过。对，對所以的话呢，就是你就是要把握那个它拉回，它会有个接近点。好，接近点的话，就会这个大家会有一点点的情绪性。好，那情绪性发酵完之后，它会有一两天震荡，那两天震荡你就要准备下去了，没错，就要准备买了。好，这就是礼拜一的时候跟大家讲的。好，那今天的话。就创新高啦，连指数都创新高嘞，对，是不是？所以股票好玩就在这边，好，你看这个，它可以让你赚大钱，好，但是你又真的要有一点本事，好，要不然的话，你可能中间被洗掉，对，对不对？然后或者是你不见得可以买到最强标股，好，所以的话呢，我觉得市场蛮好一点，就是说，这个市场是公开市场，好，就是说不是因为说一个人赚钱，另外一个人就不能赚钱，对不对？这市场其实股票它不完全说是零和游戏，好，大家知道吗？就是在多头赚钱的时候是可以大家一起赚钱，好，所以的话呢，你看我们可以带大家一起来赚钱，好，然后的话你看一档一档标股这样握在手上，你不觉得这样很开心吗？没错，而且老师，我昨天看 PTT 啊，就有一些乡民开始讨论吃喝玩乐概念股，当初想出这个 slogan， 可能大家还觉得有点闹，就是啊，吃喝玩乐这哪有什么？可是。当初这样说的人，现在已经不知道喷去哪了耶。对啊，而且的话，最近你看看多强，是不是？但是继续在喷发之中，因为你大家想想哦，我不晓得，大家我不知道大家出国了没有？出国了吗？好多朋友都出去了，好多朋友都出去了吗？
对，但是有一些还没啦，像我们上班忙是第一个嘛，再来是现在机票很贵，我就不想去跟人家挤啊。嗯，对，应该是讲说哈，应该是讲说，如果讲出国的，现在比例还是少啦。啊，是，就是说，如果以全部的人口比例，就是大家来讲，哦，对，就是，相对少，对，相对来说的话，就还是少哈。因为为什么大家都在观望嘛？前面第一季刚开始的时候，大家还想说，哦，国外疫情还是很严重啦。嗯，然后再来的话，大家想说，这才刚刚解封啊什么哈？但是呢，你看从现在开始，哦，这个就要开始慢慢的这个需求，现在开始就越来越强，是，所以你看，像五福今天也继续创新高啊！你看今天继续创新高，对不对？然后的话，而且你看他那个业绩多可怕，他那个业绩是四月的年增率是2546%，哎，欸，是啊，他那个是不是成长25%，是成长2546%，然后重点是他这个又才刚开始，他不是到顶，对，有时候就说，欸，他成长很多，但他到顶了，那就另外一回事，对不对？但现在的话是他才刚刚开始，因为还有很多人大家还没有出国，他压了三年的需求下来，所以这个其实他压了这么久的需求很难短期一次消化完。而且老师我现在发现啊，因为一部分是通膨，大家已经习惯就是东西有点贵，那第二个就是啊，我已经憋了三年，好啦，没关系啦，这次就贵一点没关系啦，那个票价还有团价就是咚咚咚咚一路就上去了，而且第三季还会涨，哦，哇，对，因为第三季你又进入旺季，再加上大家观望了一两季之后就放心了，对不对？然后那个需求你压三年，其实那个一两季也消化不完，我觉得可能一直拉到明年去，因为你三年，有的人一年要出国一次的，他少去了三次，那个明年连本带利逃回来，对不对？而且再加上旅行社又倒了很多，他真的过去大概倒了四成呢，他筹码就集中了，对，就是我就剩下这些人可以分这些饼啊，对不对？所以的话呢，你看，那要恭喜大家吼，你看是不是非常非常好赚？对，你看就一路喷出去，一路喷出去，今天又继续创新高。哇！对，然后你看吃喝玩乐的股票都非常非常强啊。红木其实今天也是创新高嘛。哎呀，对对，老师昨天，而且还有，我们还开一个玩笑，写那个红木是做快木，我还上网去找了一个那个白木屋蛋糕，就叫消费者不要，投资人不要买错。对，结果今天哎又涨停。对啊，你看它是不是也是一样？昨天也是涨停，今天也是涨停，是不是？是。那你看这其实都是什么？都是它有特殊的利基性啦，哦，吃喝玩乐的利基性，哦，所以我才讲说大家要把握。其实你看现在，哦，我们当时一直在提醒大家，虽然说是几句话，大家当时可能听得半信半疑的，但你现在回来看，真的都最中肯了，是不是？真的。你看拉回那个时候有没有礼拜一？上个礼拜五那时候就跟大家讲，趋势还是在走，哎，欸，对不对？老师讲到这个吼，我就还有一些朋友，他就比较习惯，就是以前听过，他还在问我说，那长荣什么时候可以买？那或者是什么时候可以解套？或者是啊，星星？当然这些股票都不错，只是好像现在不是他的季节。这两个又分开讲吼，其实讲实在话，货柜是。我是觉得是真的就没有了啦，对啦，对啦，这个是老师跟大家讲都讲，所以有打来朋友，有很多朋友问过我这样讲，那个地方就绝对不是你操作的重点啦。好，那 ABF 那一块哈，这个我们会接下来会有一个题目来探讨它哦。哦，对，所以的话呢，我们这个礼拜的话，大家还没有订我们 YT 的，赶快订一订哈，哦，因为我们 YT 这个礼拜会跟大家谈什么？我们会跟大家谈一个很有趣的生技，哦，就是CDMO 跟6472的宝瑞。老师，这个我有去做功课，全市场只有我们阮蕙慈老师去谈这支股票。对，然后呢，而且这里面我觉得大家可以来 follow 一下，因为这是属于我们政府在推的方向。是，哦，那这个是我们这个礼拜会就是会出来的。一个 YT 新频道，对，大家一定要看哈。然后，那我们下个礼拜会跟大家谈 ABF 哦，这个所以手上有 ABF 的，我告诉你，里面也蛮有戏的 哦，而且这戏还不是说那种一条线直接下去的，哦，那是九弯十八拐弯弯飘飘，所以大家可以先赶快定下来哈。这个礼拜你先看看宝瑞跟 CDMO， 下礼拜你就看 ABF， 很好玩哦。没错，我会跟你讲产业故事啊，赶快再绕回来，刚刚讲太远了。对，所以其实趋势没变哦，所以你要看就是说，你看就是说，像其实军工也是今年的长期。趋势这个也没变，哦，所以的话，但你选股你要选对嘛？谁先走，对，对不对？谁休息一下以后再来？对，有的这个快慢不一样，是，哦。那所以你看，第一个创新要谁？亚航啊，哎，对不对？这个就是昨天老师也没有显示出来的那一支股票。对啊，我昨天就告诉你，我们另外一个这个低价军工股，这次已经喷出去了，已经喷出去了。是是是，亚航昨天就喷出，今天又继续喷出，今天创新高，哇，对不对？那亚航其实也强啊，因为它是。
跟美军唯一跟美军在维修的、哦、而且他以前的时候他在越战那个时候他就参与过，他其实横隔合作历史很久了，飞虎队的时代，对，他是当时他的前身就是飞虎队出来的，哇、哦、所以的话呢你看这个是一样是在这个飞机维修、哦、那当然这个其实我们跟美军美国扩大合作嘛、哦、所以低岛链的维修中心其实是非常有希望。老师、哦、我真的觉得啊，股票市场真的是诡谲多变，因为有些投资人就说哎、欸、都是天空飞的，那我就买华航，然后就没有、哎、差很多对啊，那差很多，对啊，那交通工具我买船的在海上跑的，然后买到航运啊，糟糕，那可是亚航一样是交通工具、哦、一样在天空飞，哇，它的股价就真的飞出去了，因为它本来就是做维修的，好，飞机维修，而且是军机维修、哦、而且它其实手上蛮多这个军方的订单，已经累积不少军方订单。哇！重点是很便宜，它只有三十几块钱。是啊，对啊，所以的话，你就是低价股，然后又遇到一个大转机，然后如果是将来，我觉得我们是真的有很可能这个维修中心会在台湾。好，所以的话呢，哎、欸，你看那个股价是不是？你真的随便买创新高什么意思？创新高就是你随便买都赚钱呢、欸，对，对不对？所以的话，大家要把握好机会哈。这个标股是一档接一档，好，一档接一档的话，等一下我们再来看看，还有更精彩的，再来跟大家说。好，那我们待会还有一档已经涨了好几天的股票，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金融曼哈顿老师。前面你有买一只股票，它已经连续好几根涨停了。对啊，我们标股很强哎、欸，哎、欸，我们标股真的很强哎、欸，但是喷出去都是都喷第一名，好，而且的话都是连续在喷。我来看看今天的话，这个又涨停板了，好、哎，这真的是，哎呀，有听到我们广播的好朋友哈，有一起买的好朋友哈，公开操作，对，真的要恭喜大家。你看看是昨天涨停板，今天涨停板，两根涨停板，有没有很好赚？没错，而且是两天两根，对，嗯，不是那个一个月两根，而且是两天两根，对，一个月就很快，欸、有的也会啊，其实也那个也不差啦，只是就是比较慢，比较慢，对，那这是两天两根涨停，昨天飙涨停，今天又飙涨停，是不是？来，我们看我们的宝盛光学，6517的宝盛光学，是啊，它就除了军工之外，还有爱斯摩尔，然后两个都独家、欸，哎。对对老师，我现在发现就是股票它不能只有单一题材，它要双核心、双引擎推着它股价往前走，那就更猛哈。而且股票你如果又是独家的就很强，好、嗯，为什么？那个独家就是你看那个。如果饼以后饼越来越大，这个饼要出来，你只有一个人分，跟你有很多人分，是不是差很多？差很多，对不对？所以军工里面的话呢，那它就是唯一镜头可以上太空的，对不对？然后再来的话呢，也是什么？也是爱斯摩，爱斯摩里面用的东西，那你其他的镜头厂就没有到那个层次，那个技术层次完全不一样。对，所以简单来讲哦，它可以去做别人的，别人没有办法做它的哦，你知道吗？原来是这样，别人没有办法做它的东西，嗯、但是它其实它技术能力都可以去做别人的东西，对，只是要不要做而已。对，对那当然的话。这两块是吃不完了就不需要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基本上来说的话，原来这个非常非常的强哦。那就恭喜大家哦！你看这个
两天两根涨停，我想这个周末应该就扎扎实实很开心吧？扎扎实实的20%哎、欸，对啊，扎扎实实的20%，对、哦，而且我们的话还不是只有这个在大赚而已、oh. 哦，所以我才跟大家讲说，为什么大家就是说，行情来的时候呢，就千万不要不动哦，对不对？没错，因为你都没有动的话，就涨停板或者是好股票这样一档一档从眼前就这样走过，不是很可惜吗？没错，现在流行一句话叫做“行情在走，标股要有”，对你当然一定要有啊，哦、对，所以的话。大家一定要动起来，好、哦，这是，所以我就讲说，有时候投资很好玩，是它有一种投资心理，是一个很有趣的话题，哦、你看在低档的时候打下来的时候，大家很多人不敢买，嗯，可是到现在涨，大家其实有些人还是不敢买、欸，老师这样真的 是很奇怪，跌你也不买，涨你也不买，那你到底是希望？所以这样的话就会变成一个结果，就是它飙出去以后就跟你没关系啦。对，所以我还记得前几天行情比较不好，确实啊，我们也气压就是稍微有低一些些，就市场气氛比较低啊。对，但是老师还是跟我们说啊，其实以现在的结构来看，它就是一个短空长多，应该是说那个就是短线消化一下利空。那个利空其实它本来涨多的话，它就是有时候要换手一下而已，回档一下。对，然后所以那个就是让你上车好机会啊，是啊，尤其是飙股上车好机会啊，对、哦，所以很多朋友看到说，哦，我们昨天也是一堆亮灯，对不对？昨天是哦五灯，昨天是五灯。老师，那你今天又买了哪一档飙股呢？对呀、啊，因为哈、啊，就是很多朋友说，我、哦、宝盛错过了，但是呢，宝盛的话，宝盛的话就是怎样也不敢下去买，因为已经两根涨停了，没关系，是不是？我们有新的飙股。对不对？而且我们飙股最好的一点是什么？就让你今天就感受到赚钱的感觉，而且是买得到，不是那种跳空的，不是跳空，而且是一定有量，哦、那个成交量还是绝对很够你买，因为现在它已经3万多张，够大吧？哇，对不对？绝对你要买多少呢？没关系，你说我要买个2000张行不行 ？OK， 没问题。那我说我想买5张 ，OK， 也没问题，对不对？来看看这个15034店，哇。哇，你手上没有宝盛，来不及买宝盛的朋友，今天我也是直接让你涨停啦，又涨停啦，让你又赚涨停啊，是不是？而且今天早上试电的时候开盘又没有开很高，对啊，对不对？他今天早上的时候也不过就小涨一点点，对不对？那就算你买在赚涨两趴的位置，你这样涨停锁住，你都是直接现赚涨停盘，好不好？哇，对啊，所以你看所以我说投资最重要的是什么？慢一点没关系，但是就是要赶快。是，你慢了两天没关系，但是就要赶快，兵贵神速。对，所以呢，还没有跟上的朋友，为什么说一定要跟上来？对不对？因为你今天一样可以现买现赚涨停板啊，没错，是不是？老师，我看他前面充电桩有整理了一下，但是现在好像一整理好，他就喷了。那如果说我都等他喷再来买，哇，那也来不及。对啊，所以的话才说今年吼，就是要更好来操作吼，要更好来操作，因为充电桩这个题目，欸，大家如果想看的话也可以看，我们今天就是我们的影片上面也会提到齁，充电桩里面的话，当然你讲到市电的话，还有个市电的好兄弟齁，另外一个不是机电哦齁，另外一个要跟他一起出企鹅型的另外一档股票，卖个关子咯。那大家的话其实你看今天可以看我们影片，也可以看到齁，其实我们会比一下这里面齁，这里面其实有些公司也还不错啊，比方说像联宇也还不错齁，联宇获利蛮好的，他第一季就已经赚了1块出头齁，第一季赚 1.12 嘛齁，那个获利的话跟去年比起来也是成长很大，好，而且反正大家今天可以看一下我们的那个啊，好，看一下我们影片，好，重点就是说，其实大家就是哦，多投资你要做什么事？第一件事一定要更好，对不对？那再来第二件事情，问题定起来，好，再来哈，还有我们的 FB 跟 Line 还没参加，赶快参加哦，所以一定要赶快把握好股票。是的，然后那更重要的是呢，如果都还没有跟上的朋友要怎么办呢？还是要提醒大家，好，一定要赶快跟上来。对，没有错。那只要在 YT 上面输入阮蕙慈老师的名字，其实都非常的好找。老师，那除了充电桩整理好之后，那现在我们现在五月已经哇，夯不啷当，已经五月已经走2个礼拜去了。对啊，对，3个礼拜，五月已经剩1周了。那还有没有什么标股可以让我们的投资人可以参考？皮胖子嘞？对啊，所以我说大家一定要赶快跟上来吼。所以我觉得这节奏很好啊，就是我们前面你看，就是到昨天哦，5个涨停板，然后非常的强。然后呢，还没有来的朋友呢？那新来的朋友都没有没关系，对不 对？今天的话呢，就让他直接去真的去体验什么叫做现买现赚涨停板，哦，什么叫做你早上买之后中场的时候就亮灯锁住，对不对？来看看今天的1503的
试点，有没有？早上的时候不要说你买不到，200%一定买得到，没错，你要买多少就有多少，确实，而且你买的时候是滴滴的买，对不对？然后到10点多的时候它就亮灯了，好，亮灯了之后的话呢，哎，没有啦，快亮灯，然后就给它洗一下之后到11点多给它直接锁起来，有没有？没错，所以你就满满的获利，好，那满满的获利放在口袋里面，这个今天大家就直接前面来不及的，今天都直接现买现赚涨停，没错。所以的话，这个我觉得今天其实我觉得是蛮开心的，好，所以我们今天很开心要跟大家一起来，哦，来干嘛呢？来分红一下好了，是，对不对？要分红一下咯，哦，分红，哦，老师分红，我记得我在去年在过年打牌的时候啊，我做的那一家真的运气非常好，他就说啊，这个红包给我，我就觉得老师那今天也要包一些红包给我们的投资人喽，我今天就来分红一下，对不对？啊，因为你看那个昨天5档涨停板，哦，今天又继续在亮灯涨停板。小声跟投资人说，小声跟投资人说，如果老师没有赚，他应该不会这样包。那会这样包，代表他应该赚不少。对呀，啊，而且你是你看，就是今天又加上一个试电，对不对？所以的话呢，我们今天要给大家一个发财礼哈，就是呢，这个直接就是跟大家一起来分红了哈。哦，然后所以我跟你讲哦，今天的话你就打电话进来哈，然后的话呢，我们有个小通关密语。嗯，今天小通关密语就是我们今天哪一档股票，哪一档股票今天是现买现赚涨停的。哇，而且哦，不是那个上去快涨停才买，是早盘开盘就买，那个哪一档股票关键字就是它好像在台北有个某某夜市的那个第一个字吗？某某夜市的第一个字，对，是，哎哎哎哎，是是，不是是是，好，不是是，不能再继续下去了。OK OK OK， 好，那大家应该知道了哈，代号或股民都可以哦，记得赶快打电话来，打电话进来，发财礼就今天，对，电话就在广告中，谢谢谢谢。嘿，别走开，还有好听的广告。亲爱的听众朋友，节目提到的股票涨幅都非常惊人，想知道节目中提到的那档标股是什么吗？给你一点提示，在士林，赶快打电话进来，02-2362-8000 02-2362-8000。今年初从军工、生技、吃喝玩乐或是新能源都大喷发，阮蕙慈老师今天又带领各位朋友在台股发大财。台股从去年底强势表现，如果你被负面消息影响，导致你现在空手甚至空单，赶快改变方向，打电话进来，02-2362-8000，02-2362-8000。如果您不方便打电话，请马上加入 LINE 群组， LINE 账号是小老鼠 POWER8888， 小老鼠 POWER8888。赶快抓住520庆祝的尾巴，把上半年没赚到的都赚回来。大华国际投顾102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05号。本公司与节目中所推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